被誉为东方莫斯科保卫战，日军战史中唯一被记录的侵华战争最惨痛的战例。它震惊日本朝野，首相东条英机被迫下台。这就是中国抗战史上少有的以寡敌众的典型战例。这就是方先觉将军和他的衡阳保卫战。衡阳保卫战历时48天，成为中国整个抗战史中作战时间最长、双方伤亡士兵最多、程度最为惨烈的城市争夺战，也是日本战史中记载的唯一一次日军伤亡超过我军的战例。1.7万名衡阳守军48天的浴血奋战，成功粉碎了日本侵略军妄图3天拿下衡阳城、7天打通西南大陆交通线的计划，也为我军在更大范围内赢得了有利战机。日军战史资料称，衡阳之战如遇惹人瞩目，可称之为华南的旅顺之战。此种比喻稍嫌夸张，但称之为中日8年作战中唯一苦难而值得纪念的攻城之战，则绝对正确。衡阳保卫战是中国抗战史上最成功的战役，赢得了国内外广泛赞誉，时称东方的莫斯科保卫战。国军伤亡10000余人，日军死亡20000余人，6万余人受伤。毛泽东在1944年8月12日《解放日报》发表的社论中指出，坚守衡阳的守军是英勇的，衡阳人民付出了重大牺牲。当时的国民政府授予古城衡阳抗战纪念城的称号，并于1947年8月建塔纪念，蒋介石为碑塔亲笔题字。1944年日本大本营把在衡阳一战命名为一号作战，设想用3天时间把衡阳夷为平地。在当时，衡阳是四面被包围，孤军奋战，没有任何武器、弹药、粮食、药品补给的情况下，方先觉将军率领的国民党第十军为保卫衡阳顽强抵抗，进行了48天浴血奋战。衡阳保卫战不但是中华民族抗日战争中的重大战役，更是世界反法西斯战争中的重要环节。1944年5月27至8月8日，侵华日军为了打通大陆交通线，以挽救孤悬渡太平洋战役屡遭败绩而日本军民低沉的士气，遂发动玉香桂战役。衡阳会战成为玉香桂战役的最重要阶段。1944年6月18日，长沙沦陷，日寇分三路南进，直指衡阳市。中国陆军第十军守卫衡阳，兵力1.8万人，军长是方先觉。在兵员不足、装备不全、援军不到、粮弹不济的情况下，仅凭粗陋野战攻势，抗击着日军5个师团及独立第五旅团共11万余人的围攻，历时长达48昼夜，战况之惨烈，日军付出重大伤亡代价，导致了日本首相东条英机下台。中国守军官兵同仇敌忾、前仆后继、共赴国难的忠勇壮举，铸就了中国正面战场衡阳保卫战艰苦抗日的最悲壮战例，铸就了中国抗战名城衡阳的最悲壮威名，为中华民族反侵略战争史册写下了最悲壮的一页。尽管方先觉不血肉阻敌、孤军奋战、伤亡殆尽，而外围援军各怀心机、解围不利、见危不救，终至弹尽援绝、城破沦陷而告终，但衡阳保卫战沉重打击了日军侵略中国的嚣张气焰，牵制了日军打通大陆交通线的力量，推迟了日军企图南进的时日，有助于中国前边战局的转折和盟军实施先欧后亚战略计划，赢得宝贵时间。1944年6月23日，日军向衡阳发起第一轮进攻，方先觉指挥第十军英勇搏战，多次击退日军攻势。日军第一次总攻中，瓦子坪阵地被敌突破，守卫该阵地的第3师第7团第3营李桂禄营长就地正法，官兵闻之肃然，此后无一敢退缩者。26日，日军占领衡阳城东湘江东岸的机场，并迂回至衡阳之南，截断衡阳守军的退路，从衡阳之西、西南形成了对衡阳的包围。27日，渡过湘江之敌进抵欧家亭、黄茶岭、向亭冰山、高岭、江西会馆主阵地猛攻，守军决心与敌人拼至最后一颗手榴弹。28日，亭冰山、高岭据点守军全部牺牲，无一生还，日军被歼亦不下1000人。28日至30日，日军进攻时释放毒气，守卫五桂岭阵地之第7连除不在阵地的特务长、炊事员4人外，全连80余人中毒身亡。日机对衡阳城狂轰滥炸，城内囤积的粮弹多被焚毁，第十军官兵英勇抗击，击毙日军无数。日军第68师团师团长左久间为人及其参谋长负重伤，其他连队长、大队长被击毙数人。28日至7月2日，战斗激烈异常，昏天黑地，
五天中日军一再遭受损失，不得不于7月2日暂停进攻。7月11日日军继续进攻，12日攻占虎形巢。日军第二次总攻改为重点，但守军不畏牺牲，坚守阵地，抵抗极为顽强，往返冲杀对敌密袭，与日军反复争夺一些要点，张家山小高地失而复得三次。至15日守军退西禅寺、张飞山，改守第二线。日军攻击重点从衡阳西南转向城之外扩。16日市民医院南端高地失陷，日军攻击转向西北郊。17日日军对衡阳城猛烈轰炸，逐次夺取城郊据点，压缩包围圈。16日至月底双方对战，寸土必争。第十军官兵伤亡达 70% 至 90%， 医药品缺乏，轻伤者自愿重返第一线，伤势不轻但能行动者自愿留在阵地，宁愿以激烈的战斗麻木自己。日军进攻衡阳付出了重大伤亡，又有连队长一名、大队长六名被击毙，但仍难以进展，不得不于19日再次停止进攻。21日敌佯装退兵，引诱守军出击，又空投归来政向第十军诱降。第十军识破敌之诡计，将归来政予以焚毁，决心苦战，与衡阳共存亡。第八团五桂岭在争夺战中半日之内连升了五个营长，均先后壮烈殉职。衡阳保卫战中各级军官身先士卒，葛先才师长亲冒毒气，率部恢复张家山阵地。周庆祥师长在草桥北来燕峰附近苦战五昼夜，使撤守草桥以南核心阵地，被称为核心劲旅。在保卫衡阳作战中，7月27日、8月2日中国空军两次向衡阳城内投下蒋介石的手令，令方先觉军坚守衡阳城待援，但日军拼力堵截支援衡阳的中国军队，衡阳守军顽强死守，相持至8月1日日军又猛攻西禅寺。3日拂晓，西禅寺守军阵地失而复得三次，伤亡惨重。经过一个多月的苦战，第十军伤亡极大，连杂兵服役一抽调投入第一线战斗，战况极其惨烈。日军自第二次总攻后仅夺得小部分阵地，无大的进展，损伤却更惨重。衡阳久攻不下，日本中国派遣军甚感不安，日本大本营也极为不满。日本第十一军司令官横山勇增调兵力，亲自指挥进攻衡阳之战，以五个师团之兵力于8月1日集结于衡阳外围。此时衡阳城内伤亡惨重，粮弹匮乏，城内士兵只能吃烧焦的米煮成的糊饭，佐以盐水，阵地附近池塘的鱼虾浮萍均被采食一空，受伤士兵无药品疗治，只能用盐水洗伤口，用废纸破布包扎，伤口多化脓溃烂生蛆，重伤战士无法得到及时救治，只能等死。8月3日日军对衡阳大肆轰炸，4日晨开始第三次总攻击。在日军猛攻下，坚守衡阳城一个半月的第十军已疲惫异常，难以再战。8月5日周庆祥师长主张突围，但城内伤患6000多人，无法随军行动，方军长决心继续死守。方先觉军伤亡极大，阵地多处被毁。7日日军从衡阳城北门突入。是日方先觉与各师长联名向统帅部发出最后一电，敌人今晨由北门突入以后，再以无兵可资堵击，只等是以一死报党国，免尽军人天职，绝不负军座平生坐御之志意。此电恐为最后一电，来生再见。方先觉第十军官兵守卫衡阳城达47昼夜，在日军猛烈攻击下顽强拼搏，坚守待援，直至阵地全毁，伤亡惨重。8月7日夜，方先觉派参谋长孙明权与日军谈判，停止抵抗，衡阳于8月8日陷落。衡阳保卫战虽败犹荣，今天纪念方先觉将军，纪念衡阳保卫战，就是弘扬中华民族抵御外辱自强不屈的精神。衡阳保卫战精神永存。